打喷嚏或咳嗽时怎样做最合适？病毒会通过咳嗽或打喷嚏的方式传播到外面。那么，当我们忍不住要咳嗽或打喷嚏的时候，怎么做才最好呢？首先，建议你随身携带纸巾，在打喷嚏或者咳嗽时，立即用纸巾捂住嘴巴和鼻子，再将用过的纸巾包好，扔进带盖子的垃圾桶里。如果你忘记带纸巾，又想咳嗽或打喷嚏的话，建议你用曲肘，而不是用手掌遮挡住嘴巴和鼻子哦。因为双手会经常接触到各种不同的公共物品，例如公交车上的扶手等，容易将病毒残留在这些公共物品上，导致将病毒传播出去。而曲肘的位置就截然不同了，曲肘的位置很少会接触到其他地方，会大大降低病毒传播的风险。但是是用自己的曲肘。对不起，